魔兽世界泰坦重铸时光服太香了。12月刚更新职业平衡，狂怒战士、潜行者强度飙升，首赛季黑石山之巅阵营对抗赛火热进行，冲榜拿全服冠名权超有排面。更重磅的是80级直升礼包已上线，含205武装等装备和飞行坐骑，新手秒进熔火之星开荒。熔火之星速通攻略速码，25人野团也能稳过。黄金阵容认准2坦加5治疗加18 DPS DK 主塔，唐伤防骑群拉小怪 DPS 优先选痛苦树邪 DK 爆发拉满，火抗硬指标要记牢，坦克堆到210加 DPS 和治疗200加就行。达拉然可直接兑换抗性装备。核心 BOSS 打法封神，拉格纳罗斯不用灭火就能打。P 一近战看到拉格纳罗斯之怒，独条就跑。防骑及时接仇恨。P2 术士放逐火焰之子，远程避开西兰怪，30%血后开嗜血加速骨。全团无视小怪全力斩杀，还能拿219装等成锤萨弗拉斯。黑翼直朝开门任务也有捷径，组队速通黑石塔就能解锁。福利和避坑技巧双丰收。12月18日起，金色赤焰凤凰等坐骑同步至时光服，年卡用户还能领额外直升服务。常见问题解决，进本卡顿就关闭阴影效果。组队掉线用网易云游戏云登录免排队，角色转移现在免费开放。海外玩家跨服打团常遇技能延迟，适时腐牛加速器，专属节点稳控35至45毫秒 ，BOSS 技能衔接更精准。新用户输腐牛回国领5天免费时长，现在登录还能抽90天免费游玩时长，赶紧直升80级冲熔火之星拿成装，阵营对抗赛等你来战。